的胸怀，想对你说句晚安，对你说句晚安。你俩要骑着小车去哪儿？知道吗？我觉得好重了，重了，重了。我们俩可爱吗？可爱。我说实话，我的屁股抽筋了。我的屁股。我把这段录下来。抽筋了，刘雨欣。因为我一直吼。我把你画成花，未开的一朵花，再把思念一点一滴化成雨落下。每当我不在，请记得我的爱。是什么我想你是爱我的，我猜你也舍不得。我穿过东京的风，踏过下雪北京，下雪北京，寻找有你的踪迹。把菠萝包打包吧，万一又来不及吃。你包还有可以装吗？你好，服务员。服务员，这个菠萝包把我打包一下好吗？拍照吧，我们。